十几岁信耶稣，今年快90了。如果你问我有什么后悔，我后悔年轻的时候没有好好读神的话。我是跟一人之家的孩子们一块儿在林里头认识神的话，享受神的话，行出神的话。那乔叔叔曾经试过心脏出事，在医院里。那早上进了医院，就预先给他预备好，回头要做手术，因为他是心脏出事，要开心脏。那一切都做好了之后，我跟他对着看，他就说："你跟我说话。"我说："说什么话？"他说："你就说吧。"原来他心里想，他进去之后出不出得来不知道。我说："好吧，那读圣经吧，因为我们在医院里已经该说的都说了，祷告也祷过了，坐在那儿就等着做手术。读圣经，读圣经。"而当时我想到的是103篇，就是神，你医治我一切的疾病，就是赦免我一切的过犯，东离西过有多远，什么，就是这个103篇是带着很多安慰跟盼望的。可是你知道圣经哪里是那么熟的？我虽然知道新约在后面，那靠后面一点，差不多在哪里我知道，可是一翻到诗篇118篇，不是103篇，我经历到弟兄姐妹所说的，因为我们老一辈的有个习惯，就是读圣经的时候，觉得这个经文很好，就会用一些彩色笔把它 underline，就把它就画下来。所以我的圣经画得满满的，可是呢，118篇，整篇一个彩色笔都没有。可是就在我一打开的时候，我经历到两节经文跳出来一样。跟其他的经文不是在一块儿的，跳出来的。我一看诗篇118篇，在那一刻，这两节经文对我们来说是最大的支持。耶和华的右手高举，就是耶和华做事情了，右手代表全能，他的全能伸张出来了。耶和华的右手施展大能，然后跟着后面说，我必不致死。不是说可能或者，而是必是肯定的，不致死，并且要存活，干嘛？活着在家等啊，传扬耶和华的作为，感谢赞美主。所以等他好了之后，很快就到处去传福音。那当他被神接去的时候，很多人就说："哎呀，他应该多在家休息，不应该太早出来。"我说："你们不知道，人活着干嘛？在家等着活啊，吃一顿饭一天，然后吃一顿饭一天，白活。但是神告诉他，医治他，然后呢，让他传扬耶和华的作为，感谢赞美主。我们天上来的，我们将来回到天上去，而我们活着的时候为主活，就不是白活。"所以灵修非常重要，不要找任何的一个理由，太忙，没空，因为你把什么东西摆得重要，你就摆在前面。该这么说，因为我过去没有一个好的习惯，我一个错误的观念，但是很感恩的，当他去了之后，他的福音棒交下来，把我自己交在神的手中，有限，主，你不嫌弃，你就用吧。